一个愉快的高铁旅程又怎么会是乘车这么简单呢？车站的配套设施也很重要。香港西九龙站建筑风格独特，荣获多项亚洲、美国、欧洲设计大奖，所以吸引了不少人专程前来参观，绝对是拍照打卡的圣地。车站的玻璃幕墙由不同形状的玻璃组成，大型天幕利用超过8000吨钢材，可以媲免一个巴黎铁塔的重量。而内部有9组巨型支柱支撑，最高处有45米，还有多件来自不同地方的艺术品给大家欣赏。站内设计独特，外面也花了不少心思。车站外有3公顷的公共空间，沿着天空走廊登上站顶，还可以饱览维多利亚港的风景。除了在设计和环境上花了心思以外，站内的设施也细心照顾到每位访客的需要，致力提供最贴心的体验和服务。高速铁路给你崭新的旅游模式，发掘更多更远的地方。无论是商务出行还是旅游探亲，乘坐高铁都可以享受一个不一样的旅程。